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宪，党善罚恶见世人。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尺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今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。恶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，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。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。欺哄愚蒙，比贱弱小，视权入善。以富压贫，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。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。占为己有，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。大肆虚弥，佛家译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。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闻道明聪。纯阳醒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义，暗示无欺。恶六慎独，时刻战兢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效百水，一身洁清。民不伤察，时不尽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尽以修身。与汤罪己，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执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地灵凡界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但改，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明德丰。曾子三省，克足悌己。
黄香枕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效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被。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。家言义行，婆媳妯娌，妇德有嗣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幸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立道弘。君人城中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枕戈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惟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诚。孟子性善，四端之发。心别义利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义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生死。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寿末三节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泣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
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陆祖复工，合同印证，奈何已至，独钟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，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瞻仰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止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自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，四读八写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直动，主境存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胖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雨灾成祥。敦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圆者积落。诵念行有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轻灾勿忽，十叩首。一叩再叩，三叩四叩，五叩六叩，七叩八叩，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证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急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娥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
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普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详诵经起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
战争子期，世所至导，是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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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后学导读到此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读得很棒。先导读，请谢谢各位一起诵经哦。好，各位点师、各位连任、各位前贤，感谢前贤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哎，师兄晚安。要谢了前贤晚安。领任副领任主讲坛主讲师前贤们大家晚安。天气冷，要戴帽啊，穿。要戴帽穿袜子的啊，用围巾哦。要护腰。很冷。真的冷嘞哦，保暖，保平安哦。感恩啊。要真的台北很冷的。领任保平安，功德加庇啊，保平安，感恩，大家晚安。前贤们晚安。台南心岭都已经10度，可能降到10度以下了呢。最冷的时候不到10度呢，个位数呢。台北更冷，号称寒流呢。保平安啊，垫被要过厚，要穿羊毛袜，还要戴那个头套的帽子，还要加围巾呢。有的还要睡袋，然后再盖被呢。保平安，大家保平安。要搓按摩耳朵保暖呢。拍打手肘窝，增加体热。拍打那个手肘窝对心脏好。拍打。拍，增加体温。